黄瓜你不要老是煮着吃了，这么做个酱黄瓜试试。绿心黄瓜一分四瓣，再把它去掉瓜瓤，白色的盐一定要多一点，抓匀腌制20分钟，把它腌出水分，加矿泉水洗去盐味。锅中加一大碗黄豆酱油，半碗陈醋，白糖，花椒大料，煮开后自然晾凉。黄瓜加蒜片、小米辣、晾凉的料汁，还有一碗灵魂辣椒油，拌匀腌制2小时。这么做的黄瓜拌米饭和当咸菜都特别好吃。